各位法师，各位同学们，大家好。我觉得这是我个人的感觉了。我觉得南传地区修原始佛法，也就是修南传佛法的，通常都比较不敢把生命全然的发挥出来，会有稍微拘谨的现象，这是我所观察到的。所以南传的修法有南传修法的优点，但也有它的问题所在的地方。北传佛教也有北传佛教的优点，也有他问题所在的地方。所以空海是用很客观的立场来把两方面的优点综合出来，来跟大家分享。所以希望大家也不要只带着南传佛教修行法的观念来要求我们应该怎么样，应该怎么样。那也不要用单是光是用北传佛教的立场来要求我们应该怎么样，应该怎么样。因为我们所呈现出来的都是有经过筛选之后，觉得对大家有益助的方法，我们才把它呈现出来。我们摒除掉很多不需要的一些方法，也就是希望大家能够在尽快的比较短的时间内就能够掌握到佛法的精髓，佛法的核心，能够掌握到很实际很实用的佛法。一般众生，一般学佛的人，常常会有个弊病，会有个问题，就是你是带着过去的观念之见来找你所要的。那有的虽然说他没有涉猎过很深的佛法，但是一般人习以为常的一个不容易发现到的弊病，就是你是一直在找寻你所要的答案，你在找寻一些人帮你背书，以便于你所要的答案能够得到肯定。所以一般众生常常是你内心存有你要的答案，或是你已经有你要的答案在里面，你是在找别人来帮你背书。像这样的话，这个都是我们的内心还没有真正的掏空净化，还没有真正的归零。我们内心里面还背有许多的成见包袱。如果你有预设的立场，觉得说，比如说你有预设的立场，认为空海应该怎么讲才正确啊，应该怎么说才对啊，应该怎么做才正确啊。那如果他所呈现出来的不符合你所预设的立场要求的时候，
你就会下论断，啊，这样不如法，啊，这样不对，这样解释不对，这样不可以，这样不好。所以你内心里面有预设的立场，预设的答案，当你找到没有符合你所要的时候，你就马上审判他讲的不对，做的不对。但到底他讲的是真的不对吗？说的真的不对吗？未必，未必，只是不符合我们自己预设立场的时候，众生看不到这个关键所在，马上就审判，哦，这个不好，这个不如法，这个解释这样不对，离经一致，认同魔说，马上审判。一般人为什么不容易找到真正的真理实相？就是这样，因为内心里面都有许多预设的立场。所以昨天跟大家勉励，今天早上也跟大家勉励，学佛修行路上最需要挑战的是我们自己。再来，学佛修行是需要当下我们就真诚真心的去闻思修，不管你跟哪位善知识学习，记得一个很重要的原则，我们一定要真诚真心的去学。我来跟你学习就是要真诚真心，唯有你真诚真心，你才能够学到他所教导的精华精髓精神。再来，只要你是真诚真心，你不用怕，不用担心被欺骗或是上当。如果你是真诚真心的在修在学，假如你遇到的是假的善知识，或是讲的不够究竟，那当你成长上来之后，你以前看不出，但是因为你真诚真心，你就会不断的成长，有一天你就可以看出，哦，原来遇到的是假的善知识，或是有问题的，哦，这时候你因为不断的在成长，你也不会埋怨他，也不会怨恨他，因为他也是阶段性的协助你成长，只是他还是停留在原来的层次，原来的世界。但因为你是真诚真心的在学，所以你成长的比他快，你成长上来了。那这时候如果你还没有找到究竟，还没有找到大安心大自在，那你一样继续在学习，继续在虚心的学习，哦，如果你是真诚真心在学，当你最初你还是抱着怀疑的态度在学，在求真求证，有一天因为你求真求证，你是真心的，你是真的，你有一天你就会证明你所遇到的是真人，你所遇到的真人讲真话。但这都需要透过你实修实证，你才有办法证明他所讲的是真是假，哦，所以这些都是跟大家勉励，我们学佛修行要真诚真心。再来，学佛修行不要只局限在某个方法、某个法门，我们要打开胸襟，打开度量，
要虚心的学习。四宏愿里面，其中有一个发愿就是法门怎么样？法门无量誓愿学。明明大家常常在发愿啊，但是宗教界里面、佛门里面，却常常发愿归发愿，讲过之后，我这个法门才是最好啊！我学其他的，这个不究竟不好。或是你习以为常，在某个法门里面，当你听到不同法门的这些法音声音的时候，很自然的就自我封闭起来、封锁起来，不愿意去听，不愿意去触。所以很多人就想，我只要一门深入就好，像这样很容易形成闭门造车。你不知道你已经落后的很多，你不知道你损失了很多很多的无尽的宝藏，你也不知道。所以真的是鼓励大家，我们要有开放的心胸，只要能够帮助我们成长，帮助我们身心安定，帮助我们净化，能够帮助我们开启智慧，打开心胸度量，能够让我们的生命越来越祥和越和谐，像这样的法门，不管它用的是什么样的标签的法门，什么样的宗派，都值得我们学习。包括不同宗教，只要它对人类、对众生、对我们有益的那些观念、教理、教义，我们一样可以学习。法门无量誓愿学，真的要打开我们的心胸度量。好，晚上跟大家回馈几个修行要领。因为四念处的修行，不是光只是坐在禅堂里面观呼吸、观觉受，不是这样而已啊。那只是四念处修行要领里面的一小段，那只是一小段。那四念处修行也不是说光只是在打坐，然后看觉受、看禅相，那都只是一部分。我们跟大家讲的是完整整套的四念处的修行方法。那你不要想说，我有时间学那么多吗？这样会不会太复杂？绝对不会。因为完整的四念处的修行，是它可以涵盖你整个的生活起居的任何时刻。完整的四念处修行，它是让你跟修行跟生活是完整结合，能够应用到立缘对境。所以希望大家学到的是整套完整的修行方法，学到的是活生生的方法。比如说我们所讲的四念处修行要领，除了打坐观呼吸，这是第一个阶段重要的基础之外，这是静态的用功。再来，我们所讲的四念处里面很重视精行，行住坐卧身念处的开发。因为如果你的四念处修行，你只是在禅堂里面观呼吸觉受，那你在立缘对境里面，你很难保持深度开发明觉。你在立缘对境里面，你会跟你的修行会脱节。所以为什么我们要跟大家讲精行的要领、精行的方法？因为你除了禅堂之外，
你在动态之中，你在力缘对境之中所占的时间比例，那比禅堂内更多更多。所以我们要学的就是禅堂内我们也可以精进用功，将来我们回到滚滚红尘，我们也能够把所学的法应用到遍一切处，尤其是进入到深层的心念住、法念住的开发，那都是让你在力缘对境的时候，当下能够去现观，我们有没有跟境界在打结？我们有没有起贪？有没有起嗔？你如果学到活生生的法，你在力缘对境的当下，你能够深观到你的潜意识，深层的意识的潜伏在里面的深层的意识，你深层的心态有没有起贪？有没有起嗔？有没有起嫉妒心？你如果开发出明心明觉的话，你就可以看得到。哦，再来，修行不是光只是在五蕴身心上面下功夫啊，那也只是前半段啊，后半段一定要能够现观内身外身，内外身，然后到后面是来到无内无外。那这个外身不是说我身体的外面，不是说我的皮肤表层，这个叫做外身，不是这样。你的五蕴身心，你的这个身体，有形的这个身体，这个通通称为你的内身。所谓的外身，讲的就是除了这个狭义的五蕴身心之外，其他外面的一切人事物都是你的外身。先讲狭义，狭义的我就是这个五蕴身心，广义的我是包括一切众生，都是我们自己，这是最深的一体世界，那是来到没有身见，没有我见，没有我慢，没有那些身见我见，你看出去的众生就是我们自己，那不是一个思想，不是一个理想，不是一个理念，而是实相。所以如果你了解外身是什么，你就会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法身。我们佛门里面有讲法身遍一切，法身就是你的外身，法身就是除了你这个五蕴身心之外，所有的一切人事物都是你的法身，都是你的外身，也就是广义的我。当有一天你体会到所有众生都是你的法身，都是你的外身，这时候你还会用左手打右手吗？如果你了解清正这些实相之后，很自然的那些嗔心，那些二元对立，通通会自然的脱落消失止息。我们会起贪会起嗔，主要就是因为对实相不了解。我看学员的报名表资料里面有提到，这个人还蛮年轻的，他就提到，我希望能够认识我自己，我希望能够找回我自己。不错，很好，
但你要了解，这个自己不是光只是这个小我的五蕴身心，那只是一个狭义的我。解脱道就是帮助大家找回真正的你，找回真正的自己，让你破碎的生命能够重新来，慢慢的回来，回来到后来成为大圆满、大圆净智。哦，所以不要小看解脱道所跟大家带领的禅修，以及所讲的解脱道的这一系列课程，啊，都是真正的协助大家能够不断的成长，成长了悟真理实相。我们所讲的完全都是从合乎科学的角度来讲，我们所讲的你可以不用把它冠上宗教信仰，我们所讲的都是宇宙的真理、生命的实相。哦，所以当然你要了解这整体、这全部，那你的修法、你的方法，也希望能够让自己、勉励自己，真的能够广纳、广学、多闻。哦，所以我们要跟大家在这几天的禅修里面，还要回馈给大家的，就是包括吃饭怎么修行，那都是有修行的要领啊。如果你不懂得吃饭的修行要领，你天天在吃饭，问题是你也没办法从吃饭里面去体悟、去见法。如果你懂得吃饭的修行要领，连吃饭都是在修行，连吃饭都能够开发你的明觉，连吃饭都能够让你入定，连吃饭都能够让你身心柔软，常怀感恩的心，吃饭也能够让你的我慢逐渐的降服，就在于你懂不懂得吃饭的修行要领。那这些不是说光在禅堂里面你怎么认真的用功观呼吸，或是观什么觉受、入什么身定就能够体会到，那是可以推理理解，但是实相实际上你要在立缘对境、实际的吃饭之中去体悟。哦，所以要把生命的品质要活得有深度、有高度。哦，吃饭的修行要领我们也会陆续来跟大家分享。在礼佛，礼佛一样有它的深意啊。如果你不了解礼佛的深意的话，那你很容易只是变成做功课、做功课似的。哦，我今天要礼佛几百拜，哎，然后赶快拜啊拜啊，然后把这个拜完，哦，算几下，拜完之后，哦，我功课已经做完了。我发愿要拜一千拜，我发愿读什么经，然后一字要一拜。当然这些发愿都不错啦，都是很好的愿力啦，也很好的愿心啦，发愿我们没有否定这方面，只是说你还没有体会到礼佛深意的话，那你的礼佛的意义就还停留在比较浅层，或是做功课。哦，觉得哎，我礼完多少次，然后我就把功课做完了，像这样的话你还没有体会到礼佛的深意。哦，还有我们还要继续跟大家来分享静坐中
一样可以开发动中禅，练习动中禅。精行动中禅的开发，那是蛮重要，因为你日常力缘对境中应用的最广的就是精行动中禅，举手投足明觉的开发。好，那静坐中的动中禅是协助你开发更维系的动，维系的动作你都能够觉察得到，因为维系的动作你能够觉察得到之后，这代表你的明心、你的觉性开发的程度越来越深入，你越深入之后，你才能够觉察到你的起心动念，所以那是有次第的，逐渐的、逐渐的深入，啊。所以静坐中的动中禅跟精行，我们后面还会跟大家来介绍，协助大家更深入去体会，包括名色分界智都要帮助大家去开发，哦。因为你维系的动作你都能够观察到，你代表你的心已经越来越宁静，明觉已经越来越开发，你的觉察力越来越敏锐，这时候就准备可以进入心念住的开发。我们的心行那是很快的，我们的起心动念是很快的，我们深层里面的意识在运作是很快而且很优美的。如果你的明觉没有开发出来的话，你真的是看不到，看不到我们潜意识潜伏啊！我讲潜意识，这个潜不是潜，不是很肤浅的那个潜啊，而是潜藏在里面的深层意识，一般是看不到。那你看不到，你心念住你怎么修？你只是知道一些名相而已啊！力缘对境你在展现我慢。你也不知道啊，哦，所以修行试炼处是逐渐的深入，当你心炼处能够真的开发出来的话，这就是来到禅宗所讲的明心的阶段。你把各种功夫准备好了，稳定了，明心了，你的心清明，后面就能够见法见性。所以试炼处后面第四个阶段就是法炼处，法炼处就是协助大家见法，明心就能够真正的见法，明心就能够真正的见性，哦。而且明心的时候呢，你的起心动念，你的所作所为就渐渐能够从我们清净的本心流露出来。你真正的开发心念住，那你的佛心佛性你就容易找到，而且容易逐渐的从清净的佛心流露出来，哦。所以试炼处的修行是全面性，而且很实用，而且是由浅入深，哦。再来我们还要跟大家回馈的就是口行讲话，讲话也是一门大学问，啊。讲话要怎么修行，这个都很重要啊。
你不要想说，这个讲话方面我早就很会讲了啦，我从小讲到大，还需要你教我，还需要你，还需要学什么吗？我口才很好啊，还需要什么修这个讲话的修行方法？很多人台下很会讲，一上台就不会讲。很多人梦里很会讲，但是当要你讲真诚真心之话，讲良心话，往往就不会讲。再来，很多人讲话，你无意中在挑拨是非，在造两舌，你也不知道，你也不以为然，而且往往会认为自己是正人君子。讲话在我们每个人每天的力缘对境之中占有很重要的比例，可是懂得连讲话都能够掌握到修行要领的并不多。我们在文化背景里面有一句话说，祸从病从口入，祸从怎么样，祸从口出。哎，一般人都听过嘛，哈，祸从口出。那佛教里面一样有讲说造口业，造口业。啊，问题是很多学佛的人，你在造口业，你都不知道，你都不以为然。你在两舌，在挑拨是非，你也不知道，也不以为然，因为你觉察不到，哦，这个叫做挑拨是非啊，哦，这个叫做两舌啊。因为你觉察不到，所以你就不知不觉，不以为然。但你在讲话的当下，常常跟众生在结恶缘，而且损耗掉我们许多的福报，众生也不知道。我们行菩萨道，做很多的善事啊，累积很多的功德善事，这是进来，哦，我们对我们生命来讲是加分进来。但是你的一般人，你没有注意口行的修行的话，你在讲话，每天在讲话之中，你常常是在一直在种恶因结恶缘，展现我慢，展现嗔心，都不知道。当你在结恶缘、种恶因、结恶缘、展现我慢的时候，要知道，这对我们生命而言，那就是一个把我们所累积的福报呢，是把它漏损掉，把它透支掉，这个叫做有漏。有漏就是把我们所修的福报一直不断的漏损掉、漏失掉。就好像这个杯子，因为它这里有一个破洞，我们的嘴巴，你没有修口行的话，这个嘴巴讲话，它常常就是一个漏洞。你添加甘露水进来，添加福报进来，但是这个洞一直的把你添加进去的福报漏损掉，漏损掉。佛教讲的有漏就是这样。那因为众生觉察不到，觉察不到原来我这样讲话是在跟众生结恶缘，原来我这样讲话是在制造对立、制造冲突，原来我这样讲话是让众生、让这个世间引起更多的是非，
如果你没有深入闻思，没有深入听经闻法，你真的很不容易觉察到。如果你没有深入试炼处的修行，没有掌握到口行的修行要领，你也很难觉察到。所以众生就是这样哈，一般的哈，一般人，你是很认真的做，很认真的打拼，很认真的修行，但是到后来，你会发现，我打拼几十年赚了这么多钱，怎么又都空掉了？我很认真的修行，很认真的修啊，怎么还是在苦海里面浮沉？主要这是因为大家一边修福报进来，一边把我们的福报透过我们的六根又把它流露掉、哦、所以为什么跟大家讲一开始要守护六根，但是守护六根这个名词会变成是蛮空洞啊，蛮抽象啊，知道守护六根，守护六根啊，也会讲啊，但是力缘对境，你能不能真正具体的把这个口德口行讲话，把这个修行要领学到呢？如果你没有学好，你在讲话的时候，你没有发现你讲话里面含有语中带刺去伤人的话，那真的你常常就是跟众生结恶缘而不知道、哦、所以试炼处的修行包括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的、哦、我们这几天会跟大家陆陆续续跟大家来分享、哦、现在来跟大家分享礼佛的深意、哦、礼佛的方法。如果你不了解礼佛的深意，那你在礼佛的时候，你只是很容易形成一种偶像的崇拜、哦、或是一种做功课，别人规定我要这样做，好，我就不得已就这样做。像这样的话，说实在的，没什么功德，只是结一些善缘。你礼佛不是从由衷的一种感恩心在礼的话，那你还是没有学到礼佛的深意、哦、当然你能够礼佛已经比腰都弯不下来的人要更进一层好多了啦。好，但我们不要仅止于此，我们要真正来到我礼佛，我是真诚真心的在礼。那为什么要礼佛？我不是因为偶像崇拜，而是因为感恩。所以礼佛的第一个深意就是感恩的心。我感恩佛陀的大慈大悲，因为有佛陀的慈悲示现，告诉我们宇宙的真理，告诉我们三法印，告诉我们生命的实相，让我们可以减少很多很长的不必要摸索，而能够听闻到宇宙的真理实相，让我们迈向解脱修行之路能够大大的缩短，而且不至于迷航，也不至于迷茫。当我们透过闻思修之后，发现佛陀讲的都是真实的，是真人，是真语，是如实语，让我们的生命真的受益无穷，
让我们开启智慧，让我们逐渐醒过来，让我们逐渐的出离苦海。因为对佛陀的了解越深，越佩服他，所以我们由衷的感恩，感恩啊、哦！所以礼佛第一就是感恩佛陀的大慈大悲。第二，我们要勉励自己见贤思齐。佛陀、释迦牟尼来这个世间示现，他不是要你把他当作偶像一直在膜拜，不是要这样啊。佛陀来这个世间示现，就是要帮助我们开启智慧，帮助我们做我们自己生命的主人。所以佛陀都勉励我们，你要自依止。当然在这成长的过程，佛陀会慈悲的协助我们，但是他是协助我们能够自依止，希望你能够早日成长成熟，能够对自己的生命负责，也做自己生命的主人。在你还没有成熟的时候我协助你，但希望你早日能够真正做自己生命的主人，然后把你生命的意义发挥出来，来回馈这个世间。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礼佛第二层深意就是见贤思齐，我愿意跟佛陀看齐，愿意跟佛陀学习，愿意跟佛陀一样了悟宇宙的真理实相，了悟生命的实相，愿意跟佛陀一样开启妙智慧，开启无上正等正觉的觉悟，进一步愿跟佛陀一样回航苦度，协助苦海的众生处理苦海。所以学佛都完全都是很正向很积极的啊、哦！你礼佛一方面就是感恩佛陀，一方面就是愿见贤思齐，而不是一直在跟佛陀，总是跟佛陀哭哭啼啼，然后要紧抱着佛陀，你要赶快救我啊，赶快度我啊，赶快慈悲我啊。学佛学了一二十年，还是当个小孩子这样常常紧抱着佛腿啊、哦！所以我们是真的要勉励我们自己，要不断的成长啊、哦，见贤思齐啊、哦。第三，当我们在礼佛的时候，我们要一方面忆念佛陀的种种功德，当然跟前面所讲的见贤思齐是有连贯，但是见贤思齐是比较笼统一点，比较原则。那具体要学习的是什么呢？具体要学习的就是佛陀的各种功德特征特性，在经典里面我们有把它归纳出来，就是佛陀的十个名号。早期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所谓的念佛法门，讲的就是念佛法僧戒，念天这方面的。原来的念佛法门，那就是一种忆念佛陀的功德特征特性，然后见贤思齐。比如说我们说要学习一个人，你要学习有学习的一个目标嘛，你找一个你觉得哇，这个人是人格完美完满有智慧的人，
这个人值得我学习。好，那你要学他的什么呢？比如说我们要学佛陀的，就是他的十个名号、十个特征的这个内容。那一般人不知道，都把佛陀的十个名号只当作客送送过，就这样，而没有了解这十个名号里面那是含有深意的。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只举例其中几点来让大家去体会。你要见贤思齐，要学习的是什么，要看起的是什么，我们现在来跟大家分享几点哈。佛陀的十个名号之一，第一个是如来。如来，我们不要把如来又解释得很虚很玄。如来就是一位觉悟者，他是如同万事万物的本来面目来看待看清万事万物。这句话很深，那一般人不容易体会到。那这跟我们的看有什么不一样？佛陀一样在看啊，那我们一样在看啊，有什么不一样？一般众生，如果你含有身见我见，含有贪嗔痴，那你的这一面心境，心灵的心哈，你这一面心境，你这面境，你这一面心境是凹凹凸凸的，是有很多尘垢的，那些尘垢就是你的成见、你的错觉、你的幻觉。你这一面心境是凹凹凸凸，有很多的污垢，那你在看事情的时候，你怎么看清万事万物的本来面目呢？所以你是用你这一面镜子的凹凸度来看这个事情，你把事情染污了、扭曲了，你也不知道。所以一般众生的看不是如实观，都是很主观，用凹凸的心境在看。同样的一件事情呈现在这里，100个人，你100个人的心境、心灵品质不一样的时候，你看同样的一件事情，100个人的解读会不会一样？不会一样。同样的一件事情，100个人，你的心境品质不一样，你看这样同样一件事情，每个人都依他所理解的角度去理解，但是实相只有一个啊。所以为什么世间的见争会不断，冲突会不断？因为众生都是用我所了解的，我的立场在看。你不是让万事万物如实的呈现来看，所以我们染污了、扭曲了，我们也不知不觉不以为然。你还以为说，哦，这是我亲眼所见啊，我亲耳所听啊，这是真的确，千真万确啊。所以很容易又被聪明反被聪明误，自己欺骗了自己还不知道。哦，那佛陀他就是来到没有任何的成见，没有贪嗔痴，没有我慢，心灵是清净的，他是完全很客观的让万事万物如实的呈现，我如实的看他，没有染污，没有扭曲。这时候你才能够说你是真正看到真相。所以这就是他能够如同万事万物的
本来面目来看待，来善待，这叫做如来。我们要学的就是这方面，我们要去反观照见到我们的看是有染污的，有扭曲的。只要你有自我的好恶标准，只要你还有贪嗔，我们要警觉警惕我们自己，我们对我们所看所知所觉，我们要持保留的态度，不要那么的武断。因为有很多真的不是我们所看所理解的这样，包括你对一个人的判断，你对一个人的看法，很多我们都只是看到片面，我们看到片面然后就下论断，更严重的看到片面就向一个人定罪，这些都是没有如实观啊。所以我们礼佛一样啊，你在礼佛的时候可以把佛陀的各种特性里面的其中一样然后叫出来，然后边礼佛边体会。人家那些大彻大悟的觉悟者是怎么样的来看清万事万物，那我呢，我是怎么样相形对比，哦，你就知道我有哪些方面要改进，我有哪些方面要净化啊。所以这是第一点，学习如来，我们要学习佛陀，不带成见，用一颗清净的心，能来到如同万事万物的本来面目来看清，来善待。好，第二，学习那些智慧者、解脱者来到无上正等正觉。佛陀的十个名号里面，其中一样就是无上正等正觉，这就是来到无上。不是说我修行很厉害，那我来到高高在上，我修行我境界很高，我禅定功夫很高，我的禅相很高，我修行资历比别人高，这一种有大小之心，有觉得比自己比别人高，你都还没有超越二元对立，你还在二元对立的世界里面。所以这种无上不是真正的佛陀智慧者他们所讲所理解的所要开示的那一种无上。无上讲的就是万法平等，众生平等，一切众生都平等，都很神圣。当你体会到一切众生都是平等神圣的时候，你内心里面的那些框框成见我见才会真的消除，那些我慢那些自卑才会真的消除。你还有我慢还有自卑，你看出去的众生就有高低大小，你还有那些二元对立，你就会常常活在我慢的世界或是自卑的世界。这都还没有来到无上，还没有来到正等。正等讲的就是真的他体会到宇宙的真理实相是完全的平等，正代表是完全，宇宙的实相一切众生那是完全的平等，正觉就是完全彻底的觉悟到这样实相的存在啊。所以我们要学的就是无上正等正觉。
我们还有大小眼吗？我们还有自卑吗？还有我慢吗？还有嫉妒心吗？有，我们如此承认我们自己，面对我们自己。我愿跟佛陀看起学习，我愿意学习佛陀这种一切众生都平等无上正等正觉，你才会真正用开发出平等心、平等智、平等觉，善待一切众生。这时候你不会说啊，我这个宗派才是最好、最高、最究竟，别人是邪魔外道，绝对不会有这种心态。你不会认为说啊，我这个宗教才是最好啊，其他的宗教是不了义，其他的宗教是外道。当你能够真正开发无上正等正觉，这些细论通通会止息。好，所以这是跟大家勉励，我们要跟佛陀看起学习的。再来，我们要开发的就是明行主。明行佛陀那些觉悟者，他们的身行、口行、意行都是处在明觉的情况。那我们呢，你要照见到我们有没有处在明醒明觉呢？是不是一直冲动呢？如果我们冲动的话，我们就会无意之中制造很多恶因恶缘而不知道。啊，修行就是把我们从无明醒、无明冲动的习气习性里面转换到来到明醒明觉。啊，所以这是我们要看起学习的。再来跟大家勉励一点的，也是让我们值得去跟佛陀学习的，就是成为一位调御丈夫。调御丈夫，你错误解读的话，又认为说哦，那些成佛的人他很会调教别人啊，很会调御别人啊，啊，所以你就开始训练我怎么去调御别人，怎么去驯服别人、说服别人，这是错误的方向、错误的解读。真正的调御丈夫，你真正能够成为大雄，真正能够坐在大雄宝殿的这个大雄，他所调御的不是别人，而是自己。你能够带领千军万马，征服千军万马，那都不算什么。出家修行，非将相所能为。你能够征服别人，那都不算什么。你能不能征服得了自己，那才是你能不能解脱的关键。所以调御丈夫不是去调御别人，去训练别人啊。调御丈夫的真正的生意是真的调御我们自己，降服我们自己的那些是非心、颠倒梦想。唯有你真正改变自己，你才有办法改变别人。所以要调御，你要调教众生、调御众生之前，一定是先回来调御我们自己的。一般人总是要别人改变的，很会讲出 一大堆的道理，希望别人改变。但是我跟大家强调一点的就是，除非你能先改变自己，不然你不可能改变任何人，包括
你的妻儿子女，包括你的先生，你自己的小孩，你自己的徒弟，你除非你先改变自己，不然你没办法让他们改变，顶多他们只是一时的臣服在你的权威之下，不得已暂时忍气吞声。你要让一个人改变，第一就是我们要先改变我们自己，先从自己做起。你身心柔软了，你散发出来的磁场就是柔软的磁场，众生接受到你柔软的磁场、慈悲的磁场，自然他的磁场就会改变。所以都要从自己做起呀，从自己改变起呀。啊，修行之路重点核心，回来反观我们自己，净化我们自己，改变我们自己。当你自己真的改变，你改变，你的世界就跟着改变。你真的能够调愈自己，你就能够让众生改变。一切从我们自己开始做起。哦，那这个改变自己并不是说消极悲观否定我们自己的生命，不是否定我们的生命，而是我们如此回来面对自己，我们哪些观念之见会带给自己痛苦，也会带给众生痛苦的，这些不适当的言行举止，我们把它调整修正过来，让我们的所作所为，让我们的身形口形意形的展现都能够利己利人。我相信这是每个人真的都想这样做的，因为当你的身形口形意形所发射出来都是利己利人的时候，你一定会带给自己快乐，带给众生更快乐。当众生快乐，你也会真的天天都心花朵朵开，你会真正来到和谐安详快乐。所以不要忘了，一切从我们自己开始做起。好，今天就跟大家分享礼佛的修行方法，讲出其中的几点。最后有一点，就是我们发愿啊，我们自己礼佛的时候，我们也一样发愿，愿早日跟佛陀一样，能够倒驾慈航，来协助苦海中的众生处理苦海。我也愿现在就开始，能够做到多少，我就去做。不为自己求安乐，但愿众生得离苦，不是发空的愿，不是发空的口号，而是具体的去做，一步一脚印的净化我们自己，一步一脚印的去回馈世间。学佛是很实际，是很扎扎实实的，学佛是确实能够让你开启智慧，能够来到解脱自在安心安详的世界。好，晚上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